只要能救他，多少钱的药我们郑家都愿意出。你先别急，我刚好有个朋友在外省，他是知名的研究教授，他那有特效药，我立刻让他送来。药我已经拿到了，不过去安城的机票已经卖没了，我只能坐动车，预计3个小时左右到吧。太好了，唐教授。对，你可千万要保护好药，别出问题啊！放心，我特意从所里拿来冷冻箱冷藏，坏不了，肯定能治孩子。老公，这玉佩呀，我特地找大师开过光了。等到回到安城之后啊，咱们就给彤彤戴上，一定能够保佑她平平安安的。老婆，你太用心了，彤彤一定会喜欢的。那是。对，你看，往一边放。行，那到时候再给你打电话吧。女士，你好，这是我的座位，麻烦您让一下。让什么让啊？你年纪轻轻的，站会儿怎么了？你没看到我老公在旁边吗？真没眼力劲。哦，我知道了，你是不是想勾引我老公啊？谁想勾引你老公啊？大家都用实名制购票，该是谁的座就是谁的座。你还挺横啊！女士，麻烦你讲点素质。更何况，我这箱子里面有救人命的东西，经不得摇晃。老子管你救谁的命啊！你竟然说我老婆没素质！来，好。我的药！我的药！干嘛呀？哎呀，这是药啊！刚刚你没喝药，还好，药没坏。我说你们讲不讲道理啊？是你们抢座在先的，现在还动手？你们现在还不起来，我就要叫乘务员了！好你个小贱人，不就一个座位吗？你至于这么小气吗？我告诉你，我还偏不让，我就坐这儿。这人怎么这样？占着别人的座位还这么就是，人家小姑娘抱个箱子挺不容易的，这么明摆欺负人吗？对呀，一个个的，我告诉你们，都他妈别多管闲事儿，啊！我劝你啊，识相点，赶紧给我滚，否则你就别怪我的铁拳无情。滚！老婆，看见了吧？他怕了，我就说嘛，一个小丫头片子，不起吓人。老公，你真棒！我就知道没有嫁错人。那是。老婆，你老公我这身可不是白见的，嗯？那是。看看几点了？还有3个小时就到安城了。太期待见到我们的宝贝儿子了。爸爸妈妈，彤彤，别怕，彤彤，特效药马上就到。怎么还不接？哎，妈怎么给我们打电话了？快回电。哦。不好意思，这位女士，您坐的是这位小姐的位置，请您尽快让开。你个死贱！就一个座位而已，你还真敢叫乘务员啊？女士，咱不能动手啊！走开！你知道老子是谁吗？我可是安城赵家的家主，要不是赶着回去给我儿子过生日，就你们这群下等人，这辈子都没有资格跟老子坐一个车厢，明白吧？赵家是百年世家，在安城一手遮天，难怪他们敢这么嚣张。普通老百姓确实惹不起啊！给我起开！把箱子还给我！箱子里面装的可是世上唯一能救治儿童特效药，回来就再也没有价值了。这边玩啊！哦，我知道了，你是不是得了什么脏病啊？就是那种
这药肯定是用在你身上的才对吧？老公，我看就是，毕竟像她这种表面正经的女人啊，背地里可花得很呐。你借口骗人，还给我药！哎，你们还给我！还给我！是他懂了。哎，我快点还给我！我求求你了！对，我不要了，不要了！你把药还给我！医院里还有个孩子在等着他救命呢！别人家孩子的死活关我屁事儿啊！怎么现在知道害怕后悔了？晚了！我今天非得把你这个破药砸了，就是要让你知道得罪我们的下场！赶快还给我！加油！加油！孩子在等着救命呢！老公，碎了！我们花了50万给儿子请的平安配啊，你摔碎了！敢弄坏我儿子的生日礼物，我看你是找死！我打人了是吧？这太过分了！是吧？你个死贱人，不能这样！谁敢弄碎了我给我儿子的平安配，我今天绝对不会放过你！求求老天，一定让我孙子转危为安！儿子媳妇10年才求来的宝贝，要是没了，那我可怎么活呀？不行，我还得给他们再打个电话。我不是故意的，更何况明明是你们占座在先的，还敢顶嘴！打得好，像这种贱女人就该多打打，让她长长记性。喂，妈，那个什么？喂，女士们、先生们，本次列车即将驶入无信号区。没信号了。哎呀，怪不得呢，听不见妈说话了。哎，你个小贱人啊！别以为你弄碎了我儿子的平安配，挨顿打就没事儿。不行，你得赔。对，虽然说我们很有钱吧，但是我们也不是冤大头啊！是你们占座在先，抢票在后，凭什么要我赔？凭什么？凭我就是赵家的女主人。今天这150万，你赔定了！150万？他刚刚不是说玉佩是50万求来的吗？不到1分钟就抢到150万。你不是说这玉佩是50万求来的，怎么现在要150万？这个平安配可是寓意着我们对儿子的爱，要不是因为你这个贱人为了个座位不依不饶，他能碎吗？我告诉你，你必须3倍赔偿。对，你必须赔。你们真是无耻至极！这钱我是不会赔的。把药还给我！给我！还给我！还我！快还！不赔是吧？哎，不赔，我就把这药给倒了。哎，把药给我！不要！你150万我赔！不行，哼！我现在反悔了。你个小贱人，敢向我让座，让你赔点钱，那不是太便宜你了？他这在干什么？干嘛呢？干什么？你没看到本姑奶奶鞋子脏了吗？给我擦干净！是，太过分了！这太过分了！怎么能这样？看来你是不想要你的药了。我要！你能不能先把药放进箱子里？没有冰冻保存，它马上就会坏了。不能！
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老婆谈条件呢？想要拿回你的药，那就请。这人太深了，这不人呢，这是。可不嘛。来吧。好，好。哎，擦干净。老公，你看，我说这些下等人吧，什么事都会干。哎，继续擦，擦干净一点。我可是赵家的女主人，能够被我抢座位，那是你8辈子修来的福气。没错。擦干净了，现在可以把药还我了吧？医院那个孩子还等着特效药抢救呢。怎么办，林医生？病人的呼吸、心跳都减弱了。孩子，别人的孩子死活关我屁事儿啊！没错，我儿子彤彤那乖得很，怎么可能去跑到马路上玩呢？那个被车撞的小孩啊，活该！医院给我传来的病人资料，那个小男孩好像就叫彤彤，难道就是他们的儿子？你们的儿子叫彤彤？你们的儿子叫彤彤？需要这个药治疗的那个5岁小男孩也叫彤彤？哎，你个小贱人啊！你为了让我们还药，还真是不择手段啊！敢拿我儿子的名字来骗我们！我告诉你啊，我儿子可是我们试管10年花了几百万求来的，他是我赵家唯一的继承人，竟敢诅咒他啊！我没有，那个在医院的小男孩真的叫彤彤。闭嘴！活该！你疯了！赵家权势通天，我们得罪不起。好你个小贱人，你敢诅咒我儿子？行，哼！既然你这么宝贝你的药，我现在就把它倒了。哼！不要！不可以！别动！如果那个需要这个特效药救治的孩子真的是你们的儿子，毁了这个药，就是你们亲手毁了孩子活着的希望呀！你少糊弄我！今天这个药，我毁了你！等一等，我手机里有别人的资料，我给你们看。你自己看看，怎么关机了呀？骗人就是骗人，装什么关机啊？山寨机啊！我没有，这是我的工作证，我这一次是专门送药去汉城救人的。你们快点把药还给我，这是一条人命啊！他如果真的是你们的儿子呢？不可能，我们的儿子可是现在在家乖乖等我们回去陪他过生日呢。就你啊，还医学教授，摆明是个冒牌货！你个小贱人，
摔碎了我们给儿子的平安配，不如我就把你的药给倒，咱俩也算是扯平了，怎么样？不要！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孩子是无辜的，我求你们千万不要毁了这个特效药。不好了，李医生，病人的血氧值持续降低，已经低于80%了。再这么下去，彤彤会有生命危险的。立刻通知病人家属，务必联系上彤彤爸爸妈妈。好，彤彤，接电话呀！怎么样？联系上孩子爸妈了吗？还是没有，我都打了几10个电话了，他们都不在服务区。那估计是没信号。奶奶，你先别着急啊，你先发个短信给你儿子，把孩子出车祸的事情告诉他，然后让他看到消息后速回，好吗？儿子刘芳，彤彤出车祸了，在医院抢救，速回。求求你们了，把这个药还给我吧！你打也打了，骂也骂了，快把药还给人家小姑娘。是啊，人家小姑娘那么远来送药，就是为了救人，你们积点德吧。闭嘴！这个女人敢诅咒儿子出事，我这个当爹的还没有把恶气出完呢。怎么，你们是想替他吗？啊？你们究竟要怎么样才能把药还给我？怎么样？你个小贱人，先是摔碎了我儿子的平安配，又来骗我儿子出事，还敢跟我顶嘴！死女人，你不是想拿回你的东西吗？可以，现在就跪下，然后自扇耳光，再给我们夫妻2个道歉，说你是个骗子。可我并没有诅咒你们的儿子，出车祸的小男孩真的叫彤彤。你还死心不改？不要！我跪！快跪啊！快点儿，跪吧！跪下吧！我跪，我跪。你们，算了，别管了。我是个骗子，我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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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骗子。女士们、先生们，本次列车即将驶出无信号区。女士们、先生们，本次列车即将驶出无信号区。现在能把药还给我了吧？我求你了，那个药真的很珍贵，那是一条人命。这个药毁了，彤彤就真的活不了了。不就是一瓶破药吗？多珍贵，我赵家都赔得起。就是，关乎到一个孩子的命，你们赔不起。对呀，就算你们再有钱，也不能这么嚣张啊！太过分了！你快把药还给人家小姑娘。对呀，快还给人家！还敢煽动他们来指责我们啊！我没有，没有才怪！我今天就是要当着你的面把这药给毁了！不要，这个药毁了，彤彤就真的没救了。贱女人，你还敢提我儿子的名字？老婆，别管他，你把药毁了，让他长长教训。对呀，好。不要！别生
生气，别生气了。太过分了，这简直是草菅人命啊！你的破药没了。头疼彻底没救了。老公，你看看他现在这个样子，像不像一只流浪狗啊？不，这不就是吗？先生们、女士们，现在已经驶出了无信号区。哎，儿子流放，彤彤出车祸，在医院抢救速回。李医生，你那朋友特效药怎么还没送过来？万一我孙子撑不住该怎么办呀？不应该啊，按道理说，唐梦的火车应该早就到了。哎，唐梦，你终于来了，你怎么了？我没事。啊，快把药给我，我立刻给彤彤手术。药，唐教授，特效药呢？这可关系到我孙子的命啊！特效药怎么了？被人毁了。什么？药被毁了？那我孙子不就没救了吗？彤彤奶奶，彤彤奶奶，护士，快点，轮椅！应该是赔偿过度引起的心跳异常，赶紧送抢救。好。李医生，不好了，彤彤情况又恶化了。什么？妈妈。你先去抢救彤彤，我们俩尽快去找别的医生。好。是啊，急死人了！医生，我儿子怎么样了？孩子的肝脏受到了严重的污染，急需换肝。你们家属立刻去做配型，合适的话马上手术。好，医生，我求求你了，你救救我儿子吧！我就这一个儿子，别说换肝了，就是一命换一命，我也愿意。我求求你了！求求你，我也是。赶紧去做配型吧，快去快！走，老公，快！哎，唐梦，彤彤奶奶怎么样了？她已经没事了，只是还在昏迷。彤彤怎么样了？刚刚彤彤的爸妈已经来到医院做配型了，现在只要配型做得上，马上就给她手术，换上以后，彤彤就可以脱离生命危险了。彤彤的爸妈？哎，唐梦，你怎么了？没事，但愿这孩子的爸妈不是火车上那对蛮不讲理的夫妻吧。医生，我老公配上了。医生，我配上了。医生，对，我配上了。快呀！太好了，你快点给我手术，我要救我儿子，我给他换肝。真的是你们？怎么是你？太好了，太好了，孩子有救了！彤彤爸，快给我进 ICU 里面做手术。哎，不行！李医生，你跟这个女骗子是不是一伙的？从火车上就开始给我设局，处心积虑想要我老公的肝脏。彤彤爸妈，什么处心积虑？你们的儿子真的在 ICU 里面，不信你们自己看看就知道了。闭嘴吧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就是想要我的肝脏。我要是进去了，我就进了你们的套了。对呀，你还骗我婆婆打电话，把我俩骗到医院，你知不知道得罪赵家的下场？滚吧你！你够了！彤彤爸妈，你们先是在火车上胡搅蛮缠，毁了唯一的特效药就算了，医生在 ICU 里辛辛苦苦跟死神抢救你们儿子的命，你们怎么能污蔑他是骗子？什么？彤彤爸妈，这是你们毁的特效药！你们知不知道药毁了，你们的儿子真的会死的？是我毁的又怎么样？你跟我惨过问，你还敢跟我吵？哎，老婆，没事吧？别急别急，
咱们家的宝贝儿子在家里等着咱们回去给过生日呢，怎么可能出事呢？我看是你们两个在说谎，分明是想要我的肝脏。爸爸，快叫李医生！好，不好了，李医生，彤彤快撑不住了。什么？来不及了，快跟我进去做手术，晚了他就真的没救了。放开！我儿子不可能在里面，想要我老公的肝脏没门！哎呀，彤彤妈，你先是毁了唯一能救你儿子的特效药，导致他要换肝保命。你现在要是再拦着不让你老公捐肝就此，彤彤就真的没命了。到时候出了什么事情，你们夫妻俩会悔恨终身的。放屁！彤彤现在好好的，根本不可能在 ICU。你这么着急，是不是里面的小孩是你的儿子呀？是吧，老婆啊？我明白了，你一定早早就知道我老公的肝脏和你儿子的肝脏是匹配的，所以你就开始设局，什么救命药，什么车祸，就是为了得到我老公的肝脏可以救你儿子。你们在说什么？这怎么可能啊！哼，里面孩子要不是你的，你会这么尽心尽力让我老公去捐肝脏？我看你就是黄鼠狼给几百年，没安好心。唐梦，我劝你啊，还是别做无用功了。只要进了这 ICU， 你的孩子就该死了。怎么办，李医生？彤彤的肝脏已经坏死到80%，再不换肝真的会没命的。赵公，今天你必须得好好教训教训他。老婆，别溅上一身血。哦，敢骗我们？看老子今天不把你打得满地找牙！不怕！彤彤爸妈，我们不是骗子，这是我刚刚在 ICU 抢救彤彤的时候录的视频，不信你们自己看。我们不是骗子，这是我刚刚在 ICU 抢救彤彤的时候录的视频，不信你们自己看。好你个李医生，拿个合成的我儿子的抢救假视频干嘛？就想骗我老公捐肝脏？李媛、唐梦，我告诉你们，你们这是在侵犯我儿子的肖像权，知道吗？彤彤爸，你儿子现在就躺在 ICU 里面奄奄一息，等着你这个做父亲的捐肝救命呢。是真是假？你跟着我进去看看不就知道了？我老公可是赵家的家主，你说进去看就进去看啊？对，唐梦，今天就算你跪地求饶，我也不可能把肝脏捐给你儿子。你们，彤彤爸妈，你们误会了，唐梦这些年一心扑在研究上，他可是医学界最年轻的首席教授，他根本就未婚。这手术室里面确确实实就是你们的亲儿子。这是我的电子户口，上面写着我未婚，所以我怎么可能会有孩子啊？未婚又怎么样？像你这种表面正经的女人，背地里呀，还不知道跟谁有私生子呢。我知道了，高男女。我的好痛，李医生，彤彤一直在喊爸爸妈妈。彤彤爸妈，你们的儿子现在需要你们，我求求你们跟我进去看一眼吧，我求求你们了，跟我进去看一眼。干嘛呀？啊！你们这帮骗子还有没有医德啊？为了骗我老公的肝脏来救他的儿子，竟然敢诅咒我们的儿子！我现在就报警，让警察把你们一锅端了。等等，什么？唐梦，你现在知道害怕了？我告诉你，就算你现在像火车上一样跪下来帮我把鞋子擦干净，我都不会放过你。你们不是说是我们伪造彤彤奶奶电话，把你们骗来医院，
现在你们用自己的手机给彤彤奶奶再打一个，这样不就真相大白了？打就打，我婆婆呀可是最宠爱彤彤的。她要是知道你们这帮骗子一直在诅咒她的孙子，我告诉你，非得把你们40万段。老公，哼。喂，妈。喂。我婆婆的手机怎么会在你这里？你骗子！你把我妈怎么了？啊！彤彤爸爸，你妈知道特效药被毁，已经受了刺激晕倒了。这手机就是刚刚抢救的时候唐梦代为保管的。你放屁！什么他妈特效药？不过是你们骗我的手段。好你个贱人！你为了骗我老公来捐肝，你居然敢偷我婆婆的手机啊！不好了，李医生，彤彤已经开始出现呼吸困难，肝功能受损，已经达到85%了，再不换肝就来不及了呀！再不抢救就来不及了。我们是医务人员，怎么可能是骗子？骗子怎么会说自己是骗子？哼！彤彤爸，你再不进去给他捐肝，他就死了。孩子才5岁啊！赵先生，你母亲要是醒来知道你故意不救彤彤，她绝对不会原谅你们的。不可能！我儿子在家里面等我们回去过生日呢，老子不信你们！老公，别搭理，我们回去看彤彤要紧啊！对了，记得报警，把这帮骗子全给抓！走吧，走。你先去抢救，去！你们不能走！你干什么呀你？你别怪我没警告你啊！我们来的路上，我老公已经给保镖发过信息了，他们很快就到。对，你和丽媛这2个骗子，到时候等死吧！你们儿子现在还在 ICU 里面，等着你的肝救命啊！你这个女人，你脑子是不是有病啊？你儿子早死关我屁事儿啊！我告诉你啊，你休想用我老公的肝脏来救你儿子！你这个死贱人，居然敢打我！我今天非收拾你不可！该冷静的是你们，你们在火车上故意毁了特效药，现在换肝是你们儿子唯一的生路，难道你们这个父母的要亲手断绝吗？唐梦，你编，你给我继续编！反正我是不会相信你的。我儿子现在在家里好好的，他怎么可能会出车祸？对，老婆，现在这骗子手段越来越高了。怎么办，李医生？彤彤的血氧值已经很低了，立刻上呼吸机。彤彤坚持住，彤彤。李医生，彤彤爸爸，彤彤已经剧痛休克了。你如果再不签捐肝协议的话，就算华佗在世，也救不了你儿子的。这上面咱儿子资料咋这么全？这 ICU 里真的是……唐梦，就算你伪造资料，伪造的再齐全又怎么样？我是绝对不会让我老公把肝脏给你，我就是要亲眼看见你的儿子一点一点的死在你的面前。彤爸妈，这 ICU 里面真的是你们的亲儿子！你给我闭嘴！哼，我告诉你，你要是再敢跟着这个女骗子一起合伙算计我老公的器官，我马上就让我老公打电话给你们院长，先把你们这个医生给废了。你这个人渣，你根本就不配做医生。唐梦，你现在是不是很着急呀？我告诉你，没办法，因为这个呀，就是你儿子的命，你得认命。我今天就是要气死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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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气死你！
气死你！哼！哎，哦，赵夫人，我是在教你如何狗嘴里吐出象牙。我看你是皮痒，欠打了吧你？啊？唐梦，你等着，我现在就打电话，我告诉警察，你们诈骗我捐肝。喂，我报警，我在安城医院，医生和病人家属合伙骗我，然后借着我儿子出车祸为缘由，要诈骗我捐肝。好的，稍等，我们核实后会给您回电。啊，好，谢谢啊。哼，唐梦，你跟这个奸夫李医生就等着被抓吧！快叫李医生，李医生，快救救孩子，他不行了！什么？老天保佑，一定要让这个孩子活着，他还那么小。唐梦啊，你就别白费力气了，你儿子才5岁，都被车撞，肯定是救不活了。而且啊，我还听说大人造孽，报应会到孩子头上。你儿子如果在里边死了的话，那也是你骗我捐肝遭的报应。流放赵海军，你们迟早要为今天的所作所为后悔终生。哇，好怕又不是我们的孩子，关我屁事儿啊！对，就你。哎，派出所打来的呢，大家一起听听。赵先生，是这样的，我们刚刚核实到，今天上午您的儿子确实遭遇了严重车祸，被送往安城医院。什么？这下你们总该相信我了吧？唐梦，你这么紧张干嘛呀？哦，我知道了，你肯定早就预判了，我老公会打电话到派出所，所以你是跟他们串通好的吧？对，这怎么可能呢？为什么不可能啊？一个做母亲的想救自己的儿子，啥事都会做得出来。老婆，还是你想的周全呢。你为了骗我老公捐肝，居然敢合成我儿子出车祸的视频，你……唐梦，我看你是真的不想活了吧？家主夫人好。来得正好，把那2个骗子给我抓起来！是，干什么？干什么？放开李医生，我想报案了！干什么？唐梦，你要是再敢反抗的话，你要干什么？哼！我剪断了他的手！你疯了？难道不知道手对医生有多重要吗？医生的手要是坏了，谁给你们做手术？我儿子现在好好的，需要做什么手术啊？你放开我！你个小贱人，你不是很厉害的吗？啊，还拿我儿子来威胁我，我看你是不想活了！流放张海军，你们不能动他，有种冲我来啊！冲你？不，诈骗我肝的是唐梦，你这个女骗子才是主谋。唐梦，你怎么样了？唐梦，唐梦，你怎么样了？唐梦，唐梦。哎呀，我也是一个大度的人，不如
你现在就给我跪下磕头认错，咱俩就算是扯平了，怎么样啊？错的是你们，你们赵家在安城不是只手遮天吗？我这手机里的视频到底是不是合成的？你们怕人查一下不就知道了吗？我去你的视频！我告诉你，我儿子从小就有车辆恐惧症，他根本不可能一个人跑到马路上去。我没骗你，彤彤现在真的继续换肝保命。刘副张汉军，他们所做的一切都是救你们儿子，你们这么对他，一定会后悔的。老公，你看看他们，还撒谎不打草稿。怎么办，护士长？这孩子要是再不换肝，就来不及了呀！李医生，你快去看看彤彤吧。我今天就是要他给自己的儿子收尸。赵海军，你不是说过，彤彤是你们夫妻俩试管10年才得来的孩子？现在急需换肝保命，一旦你把这个药吃了，他就真的活不了了。对啊，彤彤爸爸，就算为了你的儿子，这样你也不能吃啊！你们两个骗子，还想忽悠人呢？就是，我看分明是你们两个居心不轨。老公，别理他们，赶紧把药吃了。我现在啊，都已经迫不及待的想看到这个贱女人看到自己儿子没救时的绝望表情了。老公，彤彤怎么会有你们这样的父母？护士，这到底还要多久才能到 ICU 啊？彤彤奶奶，我们穿过这个走廊，再坐个电梯就到了。好，老天保佑，一定要让我孙子平安无事。你竟然敢欺我！真是想不到，你还是个伟大的母亲。但是我就喜欢摧毁你们这种下等人的希望。对，我现在就把药吃了，然后再把你们送到警局，让你们把牢底儿坐穿。不要！给我拉住他！赵海军，你不能吃这个药。现在换肝手术如果不能进行的话，孩子就真的活不了了。对呀，彤彤爸爸，不要冲动，不要。老公，别理他们，我就是要让他知道得罪我的代价。老天保佑！快一点儿！好。老天保佑！保佑！保佑我孙子平安无事！彤彤奶奶，我们马上就要到 ICU 了。好。哎呦呦，我吃不吃？不要！我吃不吃？不，赵海军，你不能吃！唐梦，跟你儿子说再见吧。不，刘放，我求求你了，我求求你了 ！ICU 里面真的是你们的儿子，给我闭嘴！我现在把药吃得干干净净啊！现在你们的如意算盘落空了吧？没有任何希望了，彤彤真的没救了。活该，这是你该遭的报应。把这两个骗子给我带到警察局。刘放，儿子，妈，你怎么来了？你们可回来了！彤彤在 ICU 怎么样了？原来 ICU 里真的是我的儿子。妈，你胡说什么呀？彤彤不是好好在家里吗？是吗？彤彤有车辆恐惧症，他不可能跑到马路中间去啊！彤彤他是为了钱。
你还有脸说？要不是你非跟唐梦抢座位，然后让我吃那该死的药不能手术，咱们的儿子说不定还平平安安的呢。赵海军，你现在知道怪我了？我哪知道出车祸的是彤彤呀！再说了，哎，刚才我看到你教训唐梦，还有你吃药的时候，你不是挺开心的吗？臭娘们，信不信我抽你啊！够了！看看你们现在这样，还有一点当父母的样子吗？无论彤彤什么情况，你们都必须给唐教授道歉。是吗？你快消停会儿吧。怎么样？唐梦，我儿子怎么样了？人工肝手术很成功，只要后续换上新的肝源就没事了。太好了，彤彤总算躲过一劫。我就知道我赵海军的儿子肯定是福大命大。但是由于肝脏损坏程度太大，已经伤了他的语言神经，后续可能会留下说话不便的后遗症。什么？我儿子才5岁啊，他怎么能成结巴呢？我懂了，唐梦，你是不是因为我们夫妻俩之前得罪过你，所以你才故意在手术中做了手脚？你看我怎么收拾你！赵海军，你冷静点。彤彤的后遗症经过后期的调养，是有机会恢复的。我不管，今天这台手术就是唐梦做的，我儿子现在留下了后遗症，你就该负全责。我负什么责？刘芳，请你搞搞清楚，彤彤的病情都是因为你们做父母耽误的，现在手术能成功已经是奇迹了。唐梦，你还敢狡辩？老公，今天非得好好收拾收拾这个贱人。好。赵海军，妈，你打我干啥呀？妈，你怎么帮着外人打海军呢？赵海军啊，赵海军，你爸死得早，我辛辛苦苦一个人把你拉扯大，还要撑起偌大的赵家，我真是后悔啊！我打你，我这个当妈的早该打你！刚刚彤彤命悬一线，是唐教授冒着风险保住了你们儿子的命。有后遗症也是难免的，医生是人，他不是神。可你们呢？一个个脏心烂肺，刚救活了你们儿子，你们就翻脸不认人，你们还配做人吗？啊！哎呀，妈，我也是情急之下担心彤彤。就是啊，闭上你的臭嘴！赵海军，既然你还意识不到自己的错误，那从今天开始，你这个赵家家主的位置就别坐了。什么？妈，我可是你唯一的儿子呀！你不让我当，那你让谁当呢？就是啊，妈，你也不能为了一个外人下自己人的面子啊！你是不是老糊涂了？妈，彤彤不都没事了，你打我干嘛呀？刘芳，我真是后悔让我儿子娶了你这个不仁不义、毁三代的恶毒女人进门呐！不说了吗？啊！赵海军，在你还没认识到自己的错误之前，这赵家家主的位置我收回。你们二人有意见吗？不敢。没有。唐教授，感谢你救了我孙子的命，都是我教儿无方，才会让他们对你造成这样的伤害。我替他们给你道歉。妈，彤彤奶奶，没关系，毕竟孩子是无辜的，能救回彤彤，我也很开心。唐教授，你救了我孙子，就是我赵家的大恩人，我立刻将赵家20%的股份转到你名下。什么？妈，你怎么能把赵家的股份给一个外人呢？刘芳说的对，你老糊涂了吧？逆子！
唐教授救了彤彤，别说是20%的股份，就是要你妈我这条老命，我也愿意给。你小子等着！唐教授，签了吧，这都是你应得的。彤彤奶奶，虽然我一直投身于药物研究，不过我也是医科大学毕业的一名医生，治病救人是我的天职，无以为报。没想到我们彤彤能遇到你这种医者仁心的大夫，他真是太有福气了。彤彤奶奶，这都是我应该做的。彤彤已经转入 ICU 了，这会儿应该已经醒了，您去看看他吧。好，快走。欢迎大小姐回家。大小姐，老爷已经在祠堂等您了。大小姐怎么今天回来了？今天是唐夫人的忌日，往年这个时候大小姐都要回来陪唐总一起祭奠夫人。原来是这样，不过唐家可是安城100年世家之首，大小姐又是唐总唯一的女儿，你说她为什么放着好好的唐家继承人不当，反而去当一个药物研发的教授？不知道。闭嘴！大小姐岂是你们可以妄议的？我的好女儿，你终于回家了。要不是今天是你妈的忌日，我这个当父亲的真的不知道什么时候能看见你。爸，我这不是平时忙着研究新药吗？我保证，只要以后所里不忙了，我肯定多回来陪你。好，不过呀，你在研究所里吃不好睡不好的，你看你最近都瘦了一大圈了，还是回家吧。只要你愿意，我马上把唐家家主的位置传给你。爸，你忘了吗？妈当年虽然得了胰腺癌，可还是有救的，却被我们家的死对头用假药欺骗，耽误病情而死。从那以后我就发誓，长大后我一定要研究出这世上最好最有效的药，治好所有身患绝症的人，给更多的人带去希望，让这个世上再少一点亲人离别。好，女儿，爸永远尊重支持你的选择。儿子，等你好了，爸爸让你骑大马好不好？彤彤，来，先喝口水。多喝点啊！哎呀，慢点。哎，彤彤，跟爸爸再学一遍。谢谢妈妈。谢谢爸爸。哎呀！就怪他们那个小贱人！如果不是因为他摔碎了我给儿子请的开光平安佩，彤彤他怎么会变成这样？他还害我丢了家主之位，这一次我绝对不会放过他。吴丽，关于胰腺癌药物项目进行的怎么样？那个唐教授好。唐教授好。先忙。你说。那批药经过审批和投入市场，表现不错，治愈了无数晚期胰腺癌患者。现在这些患者跟他们家人都说您是在世神农，还说要送你锦旗呢。锦旗就算了，让他们养好身体，就是对我最大的回报了。唐教授，你可真是这些绝症患者的福星。行了，去工作吧。
喂，你好。是唐女士吗？对，是我。我们是安城药监局的，有人举报你涉嫌研发假药，涉事研究所也要散封，请您尽快接受调查。什么？唐教授，怎么了？有人举报我研发假药。不可能，你研制的药救了那么多人的命，怎么可能会有假？可恶，到底是谁举报的？这么缺德！是我。又是你们？怎么不能是我？唐梦，我早就说过，你害我儿子成了结巴，我绝对不会放过你。好你个唐梦，等你的破研究所因为研发假药被关了，我倒要看看你这个所谓的最年轻的医药教授，到时候成为过街老鼠，会是什么滋味？我好期待呀！啊！你们说我研发假药，有什么证据？证据？他就是证据。唐梦，就你还医药教授，就在我吃了你研发的假药之后，直接吐血，差点没命。这事儿你必须负责。你确定吃的是我研发的新药？当然。我要是没记错的话，这是我新研发出来的药，还没对市场进行发行。你又是怎么拿到的？我是根据我国法律规定，污蔑他人、扰乱药物市场的安全，可是要判20年以上。更何况你这身病到底是不是吃我药造成的？医院一查便知。你确定还要帮着幕后之人污蔑我吗？对不起，唐教授，对不起，唐教授，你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废物！好你个唐梦啊，你竟敢当着我的面儿威胁我的证人！你未免也太不把我安城赵家放在眼里了吧？唐梦，我劝你最好自己乖乖的去警局自首，说哼你在卖假药，不然的话，我跟我老公可有100种方法让你生不如死。哼，这两个人怎么这样啊？对呀，再有钱也不能这样污蔑威胁人。唐教授，你放心，不管发生什么事，我们都和你站在一起。对，有什么事儿，我们都陪教授你一起面对。谢谢大家。刘芳，你有什么资格威胁我？据我所知，你老公已经不是赵家家主。如果我把你们现在的所作所为告诉彤彤奶奶，你觉得她会怎么收拾你？你少拿我婆婆来压我！不瞒你说，我婆婆已经陪彤彤去国外找神经专家治疗了，他们现在已经在飞机上了，还想打电话，没门！没错，唐梦，我告诉你，今天就算大罗金仙来了，也救不了你，也救不了你的研究所。给我走！是赵总，是赵总。去那边。干什么啊？无力！无力！你怎么样？没事吧？没事。你们都给我滚！唐梦，就算是我老公现在从赵家家主的位置上退下，那也不是你一个小小的医学教授能够得罪的。我已经调查了，这间研究所是唐总的，唐家那是安城百家之首。这唐总啊，平生最恨卖假药的。你说，如果唐总知道
他投资的这间研究所有人胆大妄为研发假药，他会不会饶了你啊？贱人，你！我这研究所是唐家出资的，不错，但你们说我研发假药，根本毫无证据，唐总不会信。我不是说了吗？他就是证据。唐梦，你恐怕还不知道吧？这上一个买假药的人都已经被唐总打断了双腿，乞讨为生。我听说唐总刚好今天要来视察工作，我劝你啊，乖乖自首，否则唐总视察完发现你研发假药，他绝对不会放过你。唐教授，万一唐总真的偏听偏信这2个人说的话，该怎么办啊？唐梦，你害得我儿子成了结巴。这样吧，不如你咬断自己的舌头，然后给我跪地求饶，说不定啊，我跟我老公心情一好，大发慈悲，就能饶了你。没错，等唐总来了，让你吃不了兜着走。你笑什么？我笑你们如意算盘可要落空了，毕竟你们口中的唐总是我亲爸。啊！我还说玉皇大帝是我亲爹呢，你信吗？就你也配做唐总的女儿？我呸！我呸！唐梦，我真是没想到，你为了让我们不要报复你，连这种鬼话都说得出口。你们爱信不信，但是对于你们的恶意污蔑，我会报警，让警察来查明真相。不过你让手下砸碎的所有东西都要照价赔偿。你以为你是谁啊？敢这么跟我说话？要不是因为当初你打碎了我儿子开光的平安配，我儿子他现在会有后遗症吗？你唐不，你唐梦，你放掉我老婆！你们都瞎吗？赶紧上啊！把这个女人腿给我打断！上！上！上啊！给我干他！你一群废物！唐梦，别得意，等唐总来了要你好看。老婆，你们好好看清楚了，这下总该相信唐总就是我爸。不可能！唐梦，拿一张和唐总的 P 图，这种小儿科的把戏，就能骗我和我老公了？对，等唐总一到，个臭婊子，我要让你一无所有，这就是你害死我儿子的代价。我今天的行程有哪些？唐总，您今天的行程是白天到外省视察大小姐的研究所，晚上还要跟一个重要的项目商谈合作。好，把晚上的行程推了。今天我们去梦梦的研究所视察一下，晚上可以跟他一起吃个饭。可是唐总，咱们今晚上那个项目可是价值几十个亿啊！推掉，没有比陪我宝贝女儿吃饭更重要的事了。好，那唐总，咱们现在就去大小姐的研究所。我真是没想到这份上你们还不信。好，我给我爸打个电话，这样你总能相信了吧？梦梦，哈哈哈。喂，梦梦。喂，梦梦吗？喂，梦梦。哎，你说话呀？哎，怎么没有声音了？估计这地太偏僻了，信号不太好。没事，唐总，再过半小时就到大小姐的研究所了。好，
开快点。怎么挂？这是为什么呀？肯定是你同伙心虚了呗。就你，还唐总的女儿，撒谎不打草稿。唐梦，看时间，这唐总也快到了。等唐总来了，到时候就是你的死期。好，那我们就拭目以待，看看到底是谁的死期到了。唐家可是众世家之首啊！唐教授真的是唐总的女儿吗？以前可从来没有听说过呀。是啊，不会真是唐教授为了解围故意骗这些人的吧？就是啊，别以为你也姓唐就可以是唐总的女儿。没错，凭你一个医术有缺的庸医，还敢跟唐大小姐比？你害了我儿子，又冒充唐大小姐，你就等着遭报应吧。彤彤的病情能救，已经是不幸中的万幸。别跟我说这些有的没的，我不管。反正这个手术是你做的，我儿子有了后遗症，你必须负责任。对，不然难解我们心头之恨。你现在装起来，当初如果不是你在动车上打碎了特效药，又耽误了手术，彤彤怎么会留下后遗症？你们怎么不检讨下自己？老公，他打我！怎么？你打我老婆？你看我跟你拼了！既然跟你们说道理说不通，那我也还是懂一些拳脚。唐梦，你别得意，唐总的妻子就是被假药给害死的。唐总来了，看到你犯到他的忌讳，就算你身手再好，灭火牢底坐穿啊！唐梦，你最好识相点，把我老公给放了。一会儿唐总过来打断你腿的时候，我还得帮你求求情。是吗？老公，那一会儿你们最好别后悔。我们后悔什么呀？你等唐总来的，发现我帮他抓了一个研发假药的骗子，他一定很感激我，还会分给我一个大项目。就是啊，就算我婆婆怪罪下来，这个赵家家主的位置还会是我老公的。还有多久到梦梦研究所？快了，唐总，过了前面红绿灯就到。再快点。你们未免把事情想得也太简单了吧？就凭这个自称吃了我的药中毒的男人，你们以为我爸就能给我定罪？哼，唐梦，到现在唐总还是你爸，你可真够不要脸的呀！唐梦，你能想到的，我也能想到。你以为我只有这一个人证吗？我还有……我还查到了你在研发药物过程中购买劣质药品，夸大药效的铁证。哼，就这些证据，足够让你死1000次、10000次。这怎么回事啊？是啊，唐教授，我没事，清者自清。还清者自清？唐梦，你害了我儿子，我说你有罪，你就有罪。没错，等你身败名裂后，你就会成为我和我老婆手里中的一只小蚂蚁，我们想怎么捏死就捏死。赵海军，亏你也是当过赵家家主的，你以为就凭这份伪造文件，就想给我扣上研制假药的重罪？你这话什么意思？赵夫人，早在几天之前，唐教授已经知道有人要盗取我们研究院的机密，但是唐教授不让我们揭穿，说是要引蛇出洞。没想到引出的是你们这两条黑心的蛇。本来就是自己打碎了自己儿子的救命药，还要怪到我们唐教授头上。唐梦，就算是你发现了又怎么样？我已经找人查过了，就在前段时间，你们研究所确实是进过一批瑕疵的药材，这不摆明了研发劣质药吗？这一次你在劫难逃，等我们把这件事情公之于众，唐总不会放过你。
那些吃你药的病人更不会放过你。唐梦，你毁了我儿子完美的人生，我现在已经迫不及待的想看到你所有的心血化成泡影的样子。那恐怕要让你们失望了。我们研究所上个月确实进购了一批劣质药材，但那批药材是被我用来报废研究的。对，关于那批报废的药材，我们可是严格的实验记录，绝对不可能混入发药行。好你个唐梦，你居然敢设计诓我们，我真是小瞧你了。事到如今你还执迷不悟，彤彤车祸出狱，你们做父母的此时最应该陪在他的身边，现在却用卑鄙的手段来陷害别人。你少给我讲大道理，我只知道我儿子是赵家未来唯一的继承人，可你把他害成了结巴。就是，就算是彤彤长大了，知道我们是为他报仇，他绝对会感激我们。你们还真是油盐不进。哎，老公，不如我们让人把唐梦研究所里的电脑都给砸了，这样的话，唐总一来，他还能拿出什么证据？哼，好主意。哼，来人，把他电脑给我砸了！你疯了！这个电脑里装着我们所研发的绝症特效药所有数据，把它砸了会害死很多人的。别人死不死关我什么事儿？要怪就怪你唐梦，害了我儿子，给我砸！砸！拿过来！住手！住手！你们在干什么？唐总，您可终于来了！我在您投资的研究所里抓到一个研发假药的。什么？唐总啊，你可一定要为我做主啊！我就是在吃了他研发的假药之后，差点命都没了。这简直有损唐家世家之主的名誉，你可不能饶过他。就是啊，唐总，他不仅卖假药，而且还在手术中做了手脚。我们的儿子呢，现在有了后遗症，成了结巴，他才5岁啊！你是谁？我要把他碎尸万段！就是他！梦梦，梦梦，爸，啊！唐总，真的是你爸？啊！这怎么可能？我就这么一个女儿，难道还能有假吗？倒是你们，谁给你们这么大的胆子，敢诬陷我女儿造假药？唐总，这事跟我没关系，都是赵总和赵夫人他们给我钱，让我诬陷大小姐。你给我闭嘴！唐总，这一切都是误会啊！我们根本就不知道唐梦是您的女儿。是啊是啊，你们污蔑唐教授，研发假药，还砸了实验室，甚至还想打断唐教授的腿，难道说一句误会就算了？什么？你们还想打断我女儿的腿？没有，把她拉住！别！唐总，我就要替我女儿出这口气！我就要打断你的腿！爸，别打了！放开我！你走开！老公！唐梦，不，唐教授，我知道你是菩萨心肠，我求您了，你跟唐总说情，别打，再打我的腿真断了。唐总，大小姐，我不敢了，我们真的不敢了，你求求唐总放了我们吧。妈妈，我知道你心软，可是他们故意陷害你、伤害你，作为你父亲，我绝对不能原谅他们。爸，像他们这种仗势欺人的烂人，打他们也是脏了我们自己的手。
不如就把他们交给警察吧。我相信，法律会给我们一个最公正的交代。您就听唐教授的吧。对啊。好，爸听你的。赵海军，你不要以为你进了警局，赵家就会帮你。告诉你，从今天开始，我会停止在安城和你们赵家的一切生意往来。我要让你们赵家彻底破产，让你们把牢底坐穿。不要！我不能坐牢！我不能坐牢！老公，你快想想办法呀！大小姐，我求求你了，都是我的错，不该把我儿子的后遗症怨恨您，那根本就不是您的错。我打！大小姐，我给你磕头，我求您了，求您了！你看在我儿子的面子上原谅我们好不好？我们不能坐牢，坐牢了我儿子怎么办呀？是啊，你们还有脸提儿子？你们要是真是称职的父母，在你们做违法的事情之前，怎么一点都没想起过你们的儿子？大小姐，求求你再原谅我一次，我是真不知道你就是大小姐，知道给我800个胆子我都不敢，怎么敢这么冒犯您呢？我求您了。真不知道。赵海军、刘芳，收起你们这副虚伪的嘴脸吧！就算我不是出生在唐家，作为一名普通的医生，在救了你们儿子之后，也不该被你们倒打一耙。唐教授说的对，像你们这种下作小人就不该被原谅。就是。马上报警。是。等等。唐总，非要赶尽杀绝的话，就别怪我翻脸无情。你又想耍什么花招？大妈，你真以为你爸是世家之首就了不起了吗？我告诉你，我是看你老了，我才敬你几分，真把自己当回事儿。我本来想着呢，跟你们客套几句，没想到你们想撕破脸，这都是你们逼我的。还有，我妈怕你爸，可我不怕。就是，唐总，你也是年龄大了，也是时候该从世家之首的位置上退下来了。这位置也该轮到别人来做了。赵海军啊，你和你夫人说话的口气很大啊！敢在安城，敢跟我和我女儿这么说话，我看你是真不知道死是怎么写的。唐瑞明，你他妈少威胁我！唐瑞明，你他妈少威胁我！我实话告诉你，我已经买通了你的人，拿到了你偷税漏税的证据。我告诉你们，只要我老公把这证据一交上去，你老爸就会成为阶下囚。刘放你！赵海军，说话要讲证据。我执掌唐家多年，一直都是遵纪守法，你凭什么说我偷税漏税？这就是你偷税漏税10亿的证据。不可能，赵海军，这份文件肯定是假的，我爸不可能干这样的事情。唐梦，睁大你的狗眼给我看清楚了，这文件里每一笔款项都带着你爸的公章，错不了的。妈妈，有爸在，不用担心。赵海军，从这个文件时间上来看，我想你应该是1年之前就已经盯上我们唐家了吧？你应该是1年之前就已经盯上我们唐家了吧？那又能怎么样？唐瑞明，我告诉你，我也不瞒你，我早就看不惯你了。要不是我爸死得早的话，这世家之首的位置早就该是我赵家的。还有，就你那宝贝女儿，做什么脱手术，把我儿子搞成结巴？我告诉你们，你们唐家跟我们赵家的仇不共戴天。刚才也不知道是谁跪下哭着说不是唐教授的错。要我说，这家人就是农夫与蛇，唐教授就不应该心善救他们儿子。你们都给我闭嘴，别来多管闲事儿！我告诉你们，等我收拾完他俩，我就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刘芳，
该闭嘴的人是你。你们对医生这么倒打一耙，就不怕将来哪一天你们生病了，没有医生敢给你们治病？你真是搞笑死了！我们家有的是钱，谁怕谁呀？倒是你，你跟你爸呀，很快就会在牢里团聚了。还有啊，你这辈子都没机会当医生了。住口！你算个什么东西，竟敢威胁我女儿？唐总，您真是贵人多忘事。我本来真的是没资格，我好害怕。但是现在，我们现在有你偷税漏税的证据，怎么，你还敢动我们啊？彤彤，别怕，奶奶带你去国外，一定能治好你的后遗症的啊！老夫人，怎么了？他们在啊？什么？刘芳、赵海军，你们到底想要什么？我想要的嘛，其实很简单。唐总，我要让你在安城世家100年结界大会上公开支持我为世家之首，然后再让你的乖女儿当着我儿子的面下跪磕头认错。下跪磕头认错，这样才可解我心头之恨。我会考虑不检举你，如何呀？赵海军，以你的人品，还想让赵家当上世家之首？不要做梦！而且我女儿也没有做错什么事情，更不可能向你道歉。爸，对不起，都是我的错。宝贝女儿，没事，爸并不怪你，是他们人品太差。很早之前就教育过你，不要为别人的错误而责怪自己。哼，好啊，好一出父女情深的好戏啊！啊！好，唐瑞明，既然你敬酒不吃吃罚酒，那我就把资料交到税务局去，到时候你就等着蹲大牢吧。逆子！我就是这么教你恩将仇报的吗？哎呀，妈，你怎么带彤彤来了？有什么？你别管这里的事，你赶紧带彤彤去国外治疗啊！是啊，赵海军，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妈，别叫我妈。且不说唐梦救了彤彤，就说你爸走得早，这些年你的那些叔叔伯伯个个虎视眈眈，多亏了人家唐总对我们母子多有照顾，你才能坐稳家主之位。如今你竟然要举报诬陷他！哎呀妈，你能不能别老提过去的事啊？再说了，是这个唐总跟他的宝贝女儿，他们两个想让我跟海军去坐牢啊！我们才拿证据来威胁他们的。你胡说，明明是你污蔑唐教授卖假药的。唐总，大小姐，对不起，都是我教子无方。彤彤奶奶，这不是你的错，龙生九子还各有不同呢。是啊，老夫人，只是之前你儿子还有你儿媳妇儿做错了很多事情，还屡次找我女儿麻烦，所以我今晚我绝不可能轻易饶了他们。哎呀，唐总，您的口气还真是不小啊！您别忘了，你偷税漏税的证据还在我们这里。没错，你们简直是处事不如。你是不是老糊涂了呀？你怎么老是胳膊肘往外拐啊？海军才是你的亲儿子，好不好啊？是啊，妈，别着急，等我控制了唐瑞明，这100年世家之首就是我们赵家的了。你个丧良心的，我宁愿没有你这个儿子。妈，彤彤奶奶，你没事吧？老夫人，那我没事，大小姐，
是我对不起你和唐总，我早就应该想到这对畜生想要陷害你的事情。奶奶，这不是你的错。赵海军、刘芳，看在彤彤奶奶的面子上，只要你们肯回头，我愿意给你们一次机会。老公，听到没有？他在给我们一次机会。这个死贱人，知道害怕了吧？你们呢？好，既然你们两个上赶着自取灭亡，那就怪不得别人。唐茂，你什么意思啊？喂，赵总，不好了，有人举报你偷税漏税，税务局搞突击检查，查到之前的旧账，连工资都被封了。现在什么？哎呀，贱人，是不是你干的？啊？怎么，赵海军，就许你在我爸公司安插钉子，不许我以牙还牙。唐茂，你到底是哪弄到的证据？很简单，在我给彤彤做完手术之后，我就知道你们不可能善罢甘休，所以我提前做了准备，查到了你们偷税漏税还有贪污项目公款的罪证。赵海军，在你们污蔑我研发假药的那一刻起，我就派人把这些罪证都送到警察局和税务局。唐梦，你以为你这就赢了吗？啊！我现在就把资料给税务局传过去，咱们大不了鱼死网破。赵海军，我劝你不要再做无谓的事情。你手里这些偷税漏税的证据都是假的。你放屁！绝对是骗我的，不可能！赵海军，唐总说的没错，你安排的间谍给你发这份文件之前，我们就已经控制住了。是赵海军指使我这么做的。全完了！妈呀！我这次真知道错了，你救救我们俩吧！我求求你帮我们俩求求情，让他们放过我们吧！是啊，妈，我求求你了，我求求你放了我们吧！你看，彤彤还这么小，他不能没有妈妈呀！都是你们自己造的孽，现在就得你们自己承担。我这把老骨头保不了你们。唐总，大小姐，对不起，这两个畜生就随你们处置。把他们送到警察局。不要！我不去，我不去！不要！都别过来！不许过来！刘芳，你疯了吗？快放开大小姐！放开我女儿！你想干什么？你别冲动！我冲动？我告诉你们，我现在清醒得很。如果不是因为你，我根本就不会走到今天这一步。不要！我求求你，你只要放了我女儿，你什么条件我都答应。唐总，你现在知道妥协服软了？我告诉你，晚了！你女儿她害我变成今天这个样子，无路可走，我必须让她给我赔葬！让彤彤，他就站在那，难道你想让他看到这些，一辈子活在阴影里吗？刘芳，看在孩子的面上，放下刀吧。妈，刘芳，别再执迷不悟了，你要考虑后果呀。老婆，算了吧，都放下了。刘芳，你口口声声说这一切都是因为我，可是要是没有我，或许彤彤早就已经死了。彤彤，
彤彤，梦梦，怎么样？你没事吧？还是就好。彤彤不怕，妈妈在这里，彤彤别怕。彤彤，以后要听奶奶的话，你会好好治病，别像爸爸妈妈一样做错事，走错路啊！刘芳，你放心，我会照顾好孩子的。谢谢妈。唐梦，我婆婆说的对，是我钻牛角尖，一错再错。对不起，唐梦，我会跟我老公在牢里好好反省，好好忏悔，对你的恩将仇报。对不起，老婆。彤彤，彤彤，就跟老师说的一样，你爸妈犯了错误，就应该受到惩罚。我有爸爸妈妈。漂亮吗？漂亮，叫姐姐。姐姐。彤彤奶奶，你放心吧，彤彤的语言功能都已经恢复了，不会再有什么大问题。那就好，太谢谢你了，唐教授，你真是我们的大恩人，是彤彤的爸爸妈妈对不起你。奶奶，都已经是过去的事儿了。作为一名医生，我也很开心我的病人能够康复。好了，爸，就送到这儿吧。我又不是第一次去外地参与抗癌药物的研发。梦梦，爸就是觉得你这样太辛苦了，留下来不好吗？只要你愿意，我可以马上就把我们唐家交给你接手。爸，药物研发是我的理想，鱼跟熊掌不可兼得。为了理想，吃多少苦我都愿意。人长大不轻松，我后来才知道。上飞机吧。孩子那我先走了。穿过大雨，去懂人间的道理，我只能唠叨。梦梦，你永远记住，以后无论遇到什么样的困难，爸爸都是你的坚强后盾。我知道了，谢谢爸。It is the final